在庆祝中国农历新年的时候，我们总要说上这样一句传统的谚语，连年有余。由于人类对鱼类的过度捕杀，地球上的各种鲨鱼现在正面临着严重的灭种之灾。每年都有成千上万的鲨鱼被扼杀，只为了去换取它身上的鳍。中国社会和海外的中国华人，请远离鲨鱼鱼翅汤，留给鲨鱼和海洋一片自由的空间。让鲨鱼和我们一起欢庆属于我们共同的新年，年复一年。